咋还不好呢，威力？哎呀，没完了是吧？3天了，威力上火了。你看尿的尿都是黄的。天气太热，他喝水少。你看黑罗一个就喝水，他没啥事儿。就从那一次，然后我拍视频的时候，他有点说是中暑，其实当天他不是中暑，他就是属于那种热感冒、热风寒。哎，好，我是金阳。这一段时间啊，就是这个前2天天气最热的那一天，就是也是这个点吧，发现他就是上不来气儿，就跟中暑那个样式一样。那天吓得就傻呀，赶紧把他弄出来，水池里边放水，然后让他从水池里边待了有最少的有1、2个小时在那儿。当时他在水里边泡着的时间啊，也没有咳嗽，也没有喘，就以为是中暑了。打了1次针，后期又听见他咳嗽，又给他打的是那个治咳嗽的药。这没有想到，这3、4天了，没有好转。这个咳嗽啊，又咳的声音又大了。你看到没？只要是不活动的情况下，他是不会喘的，不会咳嗽的。只要是一看见别的狗啊，或者是孩子下学回来，然后进那个院的时候，有点激动，一跳一蹦。就开始了，把它放出来，上那草丛里边。对。哎呀，看这天儿，你站这之后不用干活，它现在这个是潮气啊，这几天连续下雨是潮气，蒸的你跟蒸桑拿一样，一直出汗。也让它出来，他那盆水给它换了好几次了，几乎没喝几口。我得想办法，让它喝点，或者是吃点凉的，给他吃点凉的不就行了吗？那鸭子啊，弄块凉鸭子让他吃一下，行，半块就行，不让他吃那么多。哎呀，起来！桌面给我弄坏，小半只鸭子凉的，我估计他吃的舒服。我估计是他这个身体里边啊热量比较大。你看他内热的尿，全都是黄色的，那个茶色都那种的。内热，我给他来点那啥鸭子。等着，出去，在这等着。掉毛呢，你看威力后边这毛还没脱完，前面这毛发已经脱完了。刚拿出来没多大会儿，这表面已经都软了。好。再坐那儿，过来，坐下。No， 不许吃啊 ！No， 不许吃。坐那儿等着，坐下。吃吧，来，吃吧。你往哪吃？吃去吧，愿意在哪吃在哪吃。还躲着吃，可凉爽了，这样吃的。对，这个凉，你看见没？吃吧，吃吧。他过来让你吃。吃吧，非得躲着我。先把它舔化，先舔一下也行，解暑是吧？冰冻鸭子，这也算是解冻一半了吧？是吧？对，表面已经都软了，里边也不是那种冻的挺实的，这家牙口好，
吃吧吃吧吃吧。想烦你是吧？你来一口啊！你看你看。哎呦，吃那个热。吃吧吃吧。看啊，这个威力就这样吃鸭子，它就跟咱人吃雪糕一样，慢慢的你看看，吃起来特别凉，特别爽那种感觉。它这个，再者说啊，这个鸭肉啊是寒凉性的，这个鸭那个肉制品，吃这个也去它的内热。前两天它这个这个眼屎那块儿挺多的，是吧？嗯，现在没了。就光喝了那天那是生鸡蛋，喝了几天，感觉就下去了。但是是治标不治根儿，它还是里边有内热。对。它要是那种化鸭子，它早那个大口大口嚼了。对，你看现在一点一点嚼。这不像那个冻的挺瓷实那个鸭子，要是那个它就开始慢慢的就啥了，就开始先甜一会儿，然后再吃。这个半化半冻上啥？爽不爽？细嚼慢咽。一会儿就趴下了啊，趴下再啃。威力，坐下吃，坐下吃。他要是坐那之后，这爪子就摁不上了。用不上力了。干嘛？吃吧，你就吃，就别看我了啊，你就先吃。哎呦，看看，你现在吃，他们都不乐意了。别铲了，直接吃了吧。吃完了。半只鸭子，1斤多点儿啊！这下可凉快了，这回。威力，威力，威力，过来，坐下，我看你出下气，我看看凉不凉。哎，过来，坐那儿，坐着。这可真不像别的狗啊，一出来之后那热气那么大，那么热了，真的有点凉气。那吃带冰的会不会拉肚子呀？不会拉肚子。不信，那明天你看着啊，我给你拍出来这个视频绝对不会。因为天热，再一个就是啥，它的原因，现在我琢磨透了，就是肺热，就是内热，相当于就是说。就是体内热，就是说人家说那啥，就是犬温热，但是它不到那个地步啊，它只是活动量没跟上去，再一个就加上天太热了，就这点原因，哎，
问一下还热不热？时差肯定是热的，你那也不是，我看他发不发烧。啊，头2天不是一直就按这个，一个中暑，再一个就怕他是热伤风，那样给治疗了。他身上也不热，现在出气儿也是有点凉劲儿了。他不活动一点事儿没有，他就是一活动就开始有点咳嗽。行了，那给他打针吧，配药去吧。你一个人反正打不了针，得俩人。还给他打针。嗯。